这只鸭嘴龙得了严重的流感，正在森林里不断咳嗽。它的3只龙宝宝蹦蹦跳跳的过来找妈妈，它努力的示意宝宝不要过来，无奈只能赶走宝宝。宝宝们在一旁萌萌的，好像不知道怎么了。龙妈妈病得瑟瑟发抖，鼻涕直流，她不断的咆哮着。这是恐龙救援队的飞船，他们来帮忙了。3只龙宝宝又围了过来，龙妈妈再次无奈地赶走他们。救援队观察之后，决定先给龙妈妈做个全身扫描。头部这边发现有异常情况，他们先用冰袋帮龙妈妈把温度降下来，然后把自己的飞肠变小，准备飞到龙妈妈鼻孔里面。鼻孔里面居然有这么多细菌蹦蹦跳跳的，他们拿来消毒水，准备先把细菌消灭掉。鼻孔里面还有好多黄色鼻涕，救援队又用工具吸走了鼻涕，然后给鼻腔的伤口涂抹上药膏。大功告成，救援队准备出去了。调皮的小青龙不知道干嘛了，头被水桶给罩住了。小男孩帮他拿掉之后，他晕头转向的一头就扎进马粪堆里了。他往河边走去，准备洗一洗。野生腕龙看到这个臭臭的家养小腕龙，闻了闻就一脸嫌弃的走开了。小青龙很难过，他想要找个伙伴一起玩，他又跑向了后边的小肿头龙。调皮的小青龙脑子里又酝酿了一场恶作剧，他看看小肿头龙，再看看远处的木桶，然后就开始实施他的恶作剧计划。他把木桶推到高点，还沿途撒上美味的饼干作为诱饵。他得意地叫了叫。小肿头龙发现了饼干，于是跑过去，开开心心地捡起了沿途的饼干。小青龙一把推倒高处的木桶，直接盖住肿头龙，还踩到木桶上面玩起了滚雪球游戏。结果不小心木桶撞到了一个大石头，直接弹飞了。这边三角龙和小男孩正在搬运木桶，结果从天空飞来个小青龙，直接在他们面前摔了个大马趴。小三角龙和他的伙伴们在山洞里找到一颗恐龙蛋，恐龙蛋居然还开始摇晃了起来，并且发出滋滋的声音。突然一只脚伸了出来，会长什么样呢？小朋友们都好期待。小朋友们猜测应该是一只翼龙宝宝。它现在还不会飞。小朋友们把它带上车，准备带回自己的农场。恐龙宝宝一路上吃个不停，还直接把整袋零食吃了个干净。小家伙到了农场之后，还是到处找吃的，还调皮的吓小青龙。他又推开门来到农场外面，一看到食物就往里扑，一瞬间就把食物吃光光了，连干稻草都不放过。这直接惊呆了3个小朋友。小朋友们开始怀疑这货是不是翼龙。翼龙宝宝可没有这么能吃的。吃饱了，还骑到了三角龙头上耍威风。小朋友们觉得这是什么龙呢？